那个酱油好像都，那个酱油都比我壮。哎呀妈，好像是哦，那个酱油都比我壮。我去，姐姐说你能拿得起这个酱油吗？你看我拿得起这个酱油吗？啊，你看一下我拿得起这个酱油吗？脸都比那个身子那个什么，人家喜欢，人家乐意。人家说我拿得起吗？你看我拿得起这个不？真的是啊，可敢说话了，还问我拿得起这个，拿得起那个，我还把你背得起，我还背得起你们。你们猜我背得起你们不？啊，来挡个，凭什么不能挡？难道给你机会呀？啊，连个门都没有，还想要窗户都没有。跟你讲，这些人一天天的可敢说话了，宝宝。你看人家长得，有人说我长得乱七八糟，我长得七上八下；有人说我长得七上八下，我真的长得七上八下吗？真的是，给我戳赞，我就分享，把赞给我戳起来，是我家粉丝我就戳赞到1000我就分享我如何变成现在的，好不好？我如何从150变到现在的啊？我告诉你，之前受尽了无情的冷漠与嘲讽。动动你们的发财手，好烫，家人们好烫，真的好烫啊，宝贝们，好烫！来，想让我分享啊？想让我分享吗？哦，好烫！主播那个啥，你也可以。好吃。想让我分享吗？猜我多高吧？可是这样你看不上，来。猜一下我多高多壮，猜对了我赏你们，通通有赏。妈，别把本宫烫伤了，你个火锅！别把本宫烫伤了，本宫还吃不了你了，我还不相信我吃不了。门都没有，还想要窗户？挡什么挡？那飞机场也得挡啊！谁跟你说的不能挡？那飞机场也得挡一下呀！啊，就算哪怕我是飞机场，我也得挡。看到我你就自信了，姐妹。7060，有人说我要160，有的人说我150，不对，170，不对，再往上猜180，180以上180，我怎么不这类呢？我分享啊，我是分享型主播。我183，宝贝儿，不要再说我150、160、170、180了，有完没完？160、170、183，宝宝，把赞给我抽到2000，我就分享我的至尊宝，我就分享我的法宝，宝儿姐姐好不好？为什么要那个啥呀？抖爸爸是爱我的，我是抖爸爸的宠儿，你有点像你呀。180几呀？183，宝宝猜对了，183，赏，助理给他赏。那我多重啊？能猜对我多重吗？宝宝能猜对我多重吗？猜对我多重吗？啊，你能猜对我多重，我就算你厉害。你能猜对我多重，我都算你厉害。猜不对我多重吧？你只能猜对我多高，但是你猜不对我多重，对不对？183。对的，宝宝不要打160、150呢，你这么看不起我吗？难道我这白长了吗？啊！183对的，给我戳赞，戳到1000我就告诉你们。60不对，我好歹183了，180我多高？猜对了，你猜对我多重啊？183呐，你跟我说我50，跟我说60，你们有完没完啊，宝宝？你说我50、60，那和峨眉山的老表、峨眉山的星星都不止50、60吧？宝宝，本宫80，有80吗？有没有90？有没有100？没有100。好，183，恭喜你，宝宝答对了，助理赏，给他赏我的至尊宝，给他分享啊，给他分享我啊。给大家分享我183宝贝儿，183对183，
好，哇，好烫。恭喜我穿越什么了？183，90，我说我有90啊，我90几啊？你们猜一猜。不好意思，是你了。有91吗？有，宝宝我95，恭喜你猜对了，答对了，赏，把本宫的葵花宝典分享给他，把本宫的至尊宝分享给姐姐妹妹啊，分享给在座的各位哥哥姐姐。想不想让我分享？想让我分享我的秘密的，想让我分享我的至尊宝的，你就扣个1。想不想让我分享？183，95斤。想让我分享的你就扣1，想让我分享的姐姐妹妹叔叔阿姨爷来你就扣个小1，好不好？你给我扣个小1。不想让我分享啊，不想让我分享了啊，不想让我分享给你们了。你们不想穿吊带呀？你们不想，我不想穿上自己喜欢的裤子啊！你们不想穿上自己喜欢的裤子啊！